不是攻略一定会成功。只是说你要去看一下它的指令在写什么。他这个施老师史主任他很窝心啊，他已经都把这个每一条指令在做什么他已经都交代得非常的清楚所以我觉得，这个应该没有问题那我就把第8章稍微跳过去我们来看一下红外线的部分那这个红外线的部分，它这边有红外线遥控器然后有一个是 TCRT 5000的接收跟发射那我们来做哪一个比较有趣的我们来做实验，实验15好了，这比较简单那遥控器你们自己做好了因为那个比较复杂我们就不要做了我们来做实验15 9至11页。那这个是简单，就是说这个叫做 TCRT 5000图9至6图9至6这个叫 TCRT 5000，它是一个红外线的一个感测器而已那这个是我们业界或者是我们在做教育的最常用的一个元件那这个元件很简单它就是打出去，红外线打出去然后反射回来那看有没有这样子而已就看有没有。好，那它的外观图就是9至96，各位看到它有2个胶体那这个对应到我们的实验板，黄色的实验板在第10区有没有第10区。好，那它的动作原理在9至7图9至7图9至7那一个就是发射端，一个是接收端就是说 TCRT 5000呢，它有一个发射红外线端，发射出去遇到反射物体，它会把红外线反射回来。那我们透过这个红外线的反射看它的能量反射回来红外线的能量大小，我们就可以判断说前面有没有障碍物那通常就会有一个临界值的问题那这 TCRT 5000呢它已经把这个临界值帮你设定好了，所以你只捕捉到这个 high 跟 low 而已 ，high 跟 low 那这边的话它的逻辑，我看它这边是有什么逻辑还是什么逻辑？好，我们看到它的说明红外线TCRT 5000就是中间图9至6下面那一行图9至6下面那一行 TCRT 5000感测器的红外线发射二极体会不断的发射红外线出去当发射出来的红外线没有被反射回来，或者反射回来的强度不够强，也就是说没有反射的时候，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可以输出一个低电位代表没有反射就是读到0如果没有反射的时候，我们就读到0那反过来，当被检测出这个有反射出来的时候，就是反射的强度如果够大那么这时候就会得到一个高电位，就是1所以这一个有反射的时候就是1没有反射的时候会是0知道这样的一个原理之后各位呢，我们就翻到9至12页还有9至13页这里那我们直接做9至13页就是我们就直接来插线这个都比较简单，只要插一条线就好那我们就从第10区第10区这边降个15把它拉一条线出来，拉到第7片我们就把它拉到第7片好，拉出来就很简单了拉完之后，我们就翻到第9至14页，练习的15我们把练习15把它打开，这个是第9章，练习15。
这个部分哦，我们是把它接到第到7还是13啊？7啊，没错。然后 LED 还是13啊，所以它这边就是说，利用 LED 来当成我们的 indicator， 就是我们的指示灯，然后来看反射的情况怎么样。好，来看反射。那反射情况，你可以用 LED 指示，你可以把它直接丢到 serial port 啊 serial monitor 那边啊去做观察，也可以。好，所以我们这边程式稍微 view 一下啊。好 ，LED 当然是在13片哦。就是我们用 Arduino 都有一个公式了哦，就是 LED 都是在13片的地方。然后现在目前我们这个实验地下的第5000，我们从第7片读回来，好，从第7片读回来。好，那这边有设右边是我为了你不理它 ，set up， 哦，把这两个片一个设为 output， LED 当然是 output 的，然后呢，地下第5000读进来是 input 的，啊，这是 set up 设完了。好，如果这里我们就把地下机的值读回来，利用这个读回来放到这个 value 这个值的地方。我们刚刚 value 的值啊，初始值是给它0value 起始值给它0。那我们 value 值读回来之后，我们就放在这个，就从那个 input pin 就是第7 pin 这边读回来的状态。if value 等于 high， high 我们刚刚讲说是有感测的，有感测。好，就是有反射回来了哈。好，有反射回来的时候，我们读到 high， before high， 那么呢，我们就去 write， 把 LED 都把它点亮 ，Tails 就把它灭掉，然后再做读者。所以这个变成说有反射的时候 LED 就亮，没有反射的 LED 就灭掉。所以一亮一灭，一亮一灭。所以你的手呢就去这个感受一下现在看它相对应的，那 LED 在哪里 ？LED 是在你的Uno上面那个 LED， 有13片那个 LED Uno 版面。当然你也可以自己去设定那个实验板上面的 LED 或者那个 RGB LED， 或者刚才有风鸣器是不是把风鸣器那个把它加上来，当 LED 亮的同时，刚刚 B 一声，对不对？那现在就有 B 了，就有 B 的感觉。好，那我们就加看，好不好？如果没有加，你至少这个感测把它做出来，你就会知道说，这个红外线感测器是这样一回事啊。OK， 好，那有时间就留言，老师，好，多谢。老师没有成功吗？我们不会亮，对吧？奇怪，我们都不会亮。是不是少接一条线？带 LED 要不要接线？13不用啊，13是内建的，内建不用接。奇怪，不会亮，不会亮。对啊。而13是内建的嘛？它不亮。13就是我们今天的第一个实验啊，记不记得？对啊。熄灯那个对，所以我们这电路板可以拿去跟台科大推荐。我们的那个红外线那个小包的。红外线的哪一个包包？就是 Area 这个那个 Area 10的 Area 10的那个红外线，搞不好是坏掉。要全部盖住。要全部盖住。要整个只压它一点点过嘛？是吗？没有啊，它没有包住是不是？没有啊。没有啊，完全没功能，我的也是啊。真的吗？嗯。真的。不知道各位老师是不是跟我一样？那我们可以把它做个记号，这些板子要拿回去台科大哈。应该是不用吧？有吗？没有啊。真的没有。对啊，我的也没有。对对对。有了吗？没有。准备退货了，老师等一下那个。这个是这样的这个白色的纸会比较好感测，因为红外线黑色的它会被吸掉。用白色的纸，是当然是全反射啦。用白色的纸去。有了哈。因为用黑色的话，红外线会被吸收掉，所以就不会反射回来。我找无正经算账，就被他逃过一劫。对，被他逃过一劫。我刚刚忘了跟各位讲，因为这个红外线我们拿来做循机车的时候，像我那一只小阿丢机器人，像我们都用红外线来做循机，那底下就是用黑白，这个也是地下第5000的。底下是黑线，白底黑线或黑底白线，一定要黑白分明，因为黑色的红外光会被吸收掉，所以是反射不回来的。那你如果用白色的话，就几乎是全反射了，所以也要反射
插一条那个呼的声音啊，让它哔一声啊，那这样因为我们明天做的专题啊，就是会有这个哔的一个音哦，所以你可以把它插一条声音，让它哔一下啊，就是 LED 亮的同时就会哔一下。那这种应用在我们的日常生活里面就会常用到。好，我们就继续啊。那我想这样子啊，原则上是不要上到5点啊，我们上到4点半就好了。好，我想各位有没有什么意见啊？如果没有意见，我们上到4点半就好。大家都做一点蛮累的，我讲话讲一点也蛮累的。因为平常我已经很久没有这样上课了，那各位老师平常每天都有在上课，可能没有上。这样讲一天有点累。那我们上到4点半。好，那，我们刚才已经讲了这个红外线红外线的控制啊，那红外线的原理啊，那个我们就不要讲那这个基本上就是一个红外线反射的一个状态那我刚才讲过因为这个红外线呢，它遇到白色几乎是全白色遇到黑色几乎全被吸收掉。所以我们有的一些像这种循迹车各位如果在外面看到像类似这种循迹车的部分下面都是地下电线，然后呢就在地上呢白色的表面上贴黑色的电工胶带，然后去做循迹的动作，或者是用那个反外黑底白线这样子那讲到这个会有一个比赛这是教育部的一个比赛，叫竞速自走车的比赛，还有一个线米风速的比赛。把这个影片对大家看一下。这是教育部的比赛所以它是教育部的奖状。那如果是教育部的奖状，那就比较值钱因为它升学有加分我看我是放在哪里？先看这个竞速自走车。这个是金门农工他们的拿冠军这个在每年都要农法科大比这个叫做竞速自走车的比赛它是黑底白线，那这个线一样是电工胶带的宽度这个线一样就是1.9公分的电工胶带的宽度，然后它的比赛方式就是这个场地的路线事先并没有公告，比如说我们去参加比赛。之前它会盖起来的，但比赛的前一刻才会掀开，就检录完之后才会掀开。所以你的车子呢，并不知道预先的路线应该怎么走。那它的规则就是说，5分钟之内可以让你跑3次。5分钟之内可以跑3次。那所以3次里面，通常第一次呢就是用第一次就是叫做学习记录圈。所以参赛的队伍会在第一圈呢牺牲掉成绩的部分先去做。路线的学习记录，所以记录完之后呢，你就知道这个路线是长什么样子的。然后第2圈跟第3圈，才用比较快的速度去跑，争取比较好的成绩这样子那因为这个是教育部的奖状所以每年9月大概10几号的时候在龙华科大办，它前3名可以加15%到20%所以。参加队伍很多，然后就有一些学校专门就是在训练这个竞速自走车这个项目。那现在成绩最好的就是画面看到这个金门农工跟我们这边的嘉义高工。所以每年前3名一定有这2个学校的名字。那中区那边大概就是以那个什么，青年高中，成绩比较好。那其他我有1点点，我有一些黑马算出来。好，那所以呢，一般的话，如果说你能够拿到前3名，大概国立科大就没有问题了这样子。好，那这个就是竞速自走车的部分那这个的学问在于说它这个弯道的曲率环境
比如你看这个，那每一个弯道事实上它都是一个圆周的一部分，所以呢，它的规定是这个曲率半径都要大于等于10公分，大于等于10公分就可以了，这边有一个 star 跟一个 goal，从 star 这边有个红外线感测器，就各位现在手上用的这种超音波感测器，去侦测它起始然后再跑回来的时间。好，那底下它在循迹也是用这种 PCR T5000的方式在做循迹，这样子。但是因为这个速度很快，绝对不是这么简单的循迹这种循迹车一台不到2000块，红蚂蚁2000多块。但是呢，这个他们现在手上这些学生手上拿的这个这是 VT 公司出的，它有一代车跟二代车，他今天跑的这个是一代车，一代车一台也要14000二代车一台也要19800。这个要有新的学校才会去玩，因为它可以争取成绩。那有的学校，一次可以买40台，有的大学高中职一般就比较能力就比较没有办法，有人买10几台这样子。有些学校是比较赶的像中部有一个私立高中，在哪里？在大甲那边有个私立高中，他都叫学生自己买。学生知道要不要买这样子，那他们的学校成绩也因为以前有跑一些成绩出来有拿到过前3名，然后呢，一组可以有3个人所以只要得到前3名，一组有3个人，3个人都上国立科大这样子，所以蛮酷的。好，但是事实上，农法科大这个比赛除了竞速自走车之外它总共有3个比赛项目：竞速自走车、传统迷宫术。另外一个叫做线迷宫术，那都是教育部的奖状。那过去我们都是供竞速自走车，那从今年开始，DT又做了一台线迷宫术车出来，那你就可以想象说，这个队伍数会比较少，队伍数比较少，所以呢，得奖的机会会比较大。得奖的几率就会比较大，这是用红蚂蚁做的，往前面一点照一下，线迷宫术，对。如果各位老师想，这个就比较便宜这一台就大概是7000块这样，这就比较便宜。那奖状的重量是一样的。好，那线迷宫术的规则很简单，它就是没有墙壁的，所以呢，你这个线路图一样事先是没有公告的，那它是必须要，一样就是可以跑，应该是也是跑3次了然后从这个起始区，然后自己去第一圈通常就是找路，自己想办法把路找出来，终点在这里，那第一圈把路找出来之后，第2圈就拍直接就要冲到一进到底，就一路就要冲到底了。那这一个高中就是因为那天我们去跟这个高中职，就是大甲那个私立高中去跟他做说明的时候，这个业务在操作的时候，我就从后面偷拍一下，就看一下。这个因为影片比较大，它有一点 delay 所以它这个时间有点 delay， 声音也不太出来，把它调一下。那从这边开始跑。那第1圈就是所谓的学习记录圈一样，他就要去找路。那这个它的学问它有一个演算法，那这个演算法叫做右手法则右手法则。右手法则就是当要交叉口的时候，先往右边去尝试，右边有路走右边，右边没路走前面，前面没路走左边，左边没路就是回头，这样子。所以我再讲一遍，右边有路走右边，右边没路走前面，前面没路走左边，左边没路走就回头，这样子。所以呢，当他去一个一个去尝试的时候，第1圈他会把路找到所以他一边走他一边尝试，他就会把每一个点的该走的路径把它记录下来。那这个当然我们就有研习课了，那这个研习就会把这个原理所以我跟各位报告就是说，上个月我们去金门做公民营的研习的时候，就是讲这两个，一个是竞速车，一个是线迷宫术，就讲这两个。那
那它有一个共同的原理是用 PID 控制法则。PID 控制法则是为了要快速蓄积的一个法则。你看到这边，它也是走右边，有没有？本来应该左边就到了，可是它是走右边。所以呢，它是用右手法则的。你看右边有路走右边，右边没路走前面，前面没路，左边也没路回头。好，它还是笨笨的，都是右手法则。右手法则走完到这里了，全部都白色的时候，代表是终点了，代表是终点了。好，这时候它就把最佳路线记起来了。接下来第二圈就让它直接一进到底了。这个有点那个啦，这个电脑有点那个，它事实上速度是可以很快的。因为这个是抢时间的，就是说它也是算你的时间，就是说这3趟里面你最快的时间是哪一趟，就算你的成绩这样子。它就一路就走到底。那这个就是所谓的现离公数了。那这个就是一样是教育部的传统。那过去立基的这台车子今年算是第1年出来的。过去几年没有这台车子的时候，大家都用国外进口的这要3台车，也是7年觉得很难骑。状态不太好，所以大家只是硬着头皮在用那立基今年有这个车子出来之后，现在大家都在用这一台。那今年应该这台，应该前3名应该这台会包办掉，只是说最后会有哪3个学校或者哪3队拿到前3名不知道。那反正结果应该是这一台啦。那这一台立基出这台它有2个版本，一个是 Arduino 版，一个是 InnoBasic 版本。Arduino 版就是用活动那一块板子的去做的。那 InnoBasic 就是用红蚂蚁那一块的板子去做的，就是原来立基的机器人那一块板子做的，所以有2种写法，也就是说，一个是用 C 语言写的，一个是用 Basic 语言写的，那功能一模一样，写法指令一模一样，这样子，就看学校的同学可以接受 Basic 还可以接受 C 语言，那这个就是我提到的教育部的奖状，龙华比赛的2个我们现在在主攻的2个项目，那个传统民工所用墙壁的那个我们就不用做，那个就比较传统，然后也比较难，那个我们就没有做。那这些东西都有固定的学校在玩，都有固定的学校在玩。那如果说大部分都是科大，那这个高中职实际上比较没有能力玩这个，这个是它的规则，这是它的规则，当然都会公告这个规则的部分，已经快比了，不晓得是报名已经结束了没有？各位如果有兴趣的，可以上网看一下。这边没有比赛的时间点，我电脑已经有点怠惰了，这个拿不太下去了，它就当掉了。好，我还是把它关掉。好了，接下来我们就继续今天的进度了。我这个影片很多啊，如果说各位对什么有兴趣，我想到什么，然后我们就插花一下这样。好，我的电脑有点那个。好，我们直接看课本好了，我电脑有点单调。好，那我们来看一下，今天我们刚刚用红外线是第9章所以我们进度飞快已经到第9章。好，接下来我们要看第10章了第10章就用继电器的方式来控制一个风扇用继电器来控制风扇。那继电器就比较工业电子的一个领域了好，那继电器有各种继电器啦各位看到10至2页好，10至2页可以看到各种不同的继电器。那继电器通常我们使用的时机就是说，有2个第一个，我没有办法用 I/O 直接控制的东西，比如说你可能电压总位不对啊，电流不够大啦，这些那再来就是可能就是一些interface不一样的东西，我们就用继电器把它画过来。
各位，我们看到这个第12页机电器，那它原理很简单你看到10之一图，图10之一啦的左下角，那它就有一些点然后呢，这个当你这个线圈通过电流的时候，它就会产生一个线圈通过电流的时候，它会产生一个这个磁力就会把一个点拉过来。各位看到这个1、2、3、4、5 5个点，对不对？那我电流从第1点进去通过第5点，然后到第2点，那这个时候呢，就会产生一个磁力那就会把3点跟4点就往另外一个方向吸过去吸过去。好，那这个就变成，如果有通电流就吸过去，没有通电流就放开弹回来所以它就是吸过去弹回来，吸过去弹回来那吸过去的时候，本来是，比如说没有吸的时候是3跟抗网点是通的啦，那有吸过去就变成是第4点跟抗网点变成通的，所以就是有一个吸过来放开的一个作用那所以是3跟抗网点或4跟抗网点这样子相同的一个状态，这是继电器的一个原理好，那我们现在就来看一下，直接看到一个实验的部分我们看到基本上我们现在要控制的就是一个风扇一个风扇那看到10之4图10之4，也就是10之4页的地方使用接线图的部分使用接线图的部分。好，那这边呢，我们就是用一个 Arduino 用一个 Arduino 然后一样接到一个继电器一个继电器，然后你看从这个正端这个 D4这边进来那2个接点就可以靠这2个接点的这个作用去推动一个风扇推动一个风扇。好，那这边我们就看到我们的实验。实验这个在图10之7的地方基本上是一个图10之8。图10之8。这边我们接线的很简单。它这个图不晓得会把所有的东西讲那我们就要看它可能要把眼镜拿下来，给我们看。好，那看它的时候你看注意它这个继电器继电器叫履类叫履类。履类呢就是在第3区的地方。第3区的地方，然后呢，我们有一个in 呢in 的话是接到我们的 Arduino 的第13支架，13支架。好，然后这个 A、B、C 3个点A 点接到风扇那个区在第1区的第in2，那另外呢拉回来第11支架，然后 relay 的 C 呢是拉到鼓浪，拉到我们的鼓浪的抗网线这个地方。好，那这个老师我们就请各位去接一下线，接一下线。这边也要注意的就是因为这个风扇我们这里都有一个风扇，应该有了。这边有个风扇那这个风扇呢，这个风扇呢，我们要接到我们的这个板子上来，但是糟糕，是不是有少一条 USB？ 因为它有一条 USB 线嘛，有因为它这个吃的电比较大，所以呢，看好吧。要有一个辅助的 USB 线来给电，来给电脑，所以你必须要再多一个接头接到你的电脑，这样电力才够。所以你的风扇的部分除了接到这个上面来之外，你还要加一个 USB 线给电，到 USB 那一段，到那个电脑 USB 端，这样子呢，电力才够，等一下马达才会转。好，那这个各位可能要麻烦接一下那在接线过程当中我们就需要休息的我们这边接好的就休息，我们4点10分再开始请各位在接线接完之后休息一下，4点10分再开始。拿回来我把这个时间做完就下课，这样就比较轻松了。刚刚有老师
刚刚看到就是说，这个黄色的实验板上哈，继电机上面的标的 A、B、C 里面的 B、C 标相反，好，所以我们要接到 A、C 点哈，那你要看一下那个标哈，它是标相反的哈，可能要麻烦你，如果没有转的，没有顺利转的，你可能换一下那个节点。另外是接到12，是红色。好，我想这个原理很简单啊，各位看一下这个练习16的程式啊，练习16的程式这边。好，练习16把它打开。好，那首先我们看到这边有一个 constant I pin，relay pin 等于13，我这继电器呢是接到13，我们继电器接到13，那13 pin 13 pin 应该是跟 LED 是共用的，所以它在转的时候 LED 应该会亮一下，会有跟我们亮一下，如果这样应该是共用的，这实验我没有做了。那看起来应该是跟 LED 那个是共用的，所以各位如果是第13屏拿动态，应该 LED 会亮一下，应该有。好，所以呢，它就用13屏跟12屏了，12屏呢是去控制那个马达IN1 的这个出值端，有一个relay 的 state 继电器的状态，然后这边我刚刚没有讲就是说。通常我们要使有讲过了用那个 serial port 的时候你要设一下它的包瑞包瑞就是它的传输的速率传输有这个9600 bps。好，然后这个 pin mode 我将到这个行李模拟把它设完之后，那这一个动作它是会把状态马达状态直接秀在这个 serial mode 这边所以各位可以把这个 serial mode 把它打开它就会看到这个马达的状态马达状态是可以看得到的。好。所以一开始进入 loop 的这个主程式的时候 ，fan is on， 就是说你在这个 serial monitor 这边打开的时候，是看到的是当马达要转的时候，这边会先秀一个这个风扇是 on 上来的一个状态。然后呢，接下来第二个就是 deep to right， 对 relay pin high， 我们就直接去把 relay 把它这一个on 上去了，把 relay pin on 上去了好，然后呢，这个
这个给它转500个，5000个哦，5000个就是5秒哦，所以是5秒钟，5秒钟。好，接下来底下就是把它 off 掉了，好，把它 off 掉，好，就是反过来把它 off 掉，然后呢，Serial port 那边就会秀出一个 off 的一个状态。好，各位这边就是再练习一下，哦，那可以改一下那个，改一下它的那个时间。哦，那这个也可以一样哦，就是可以跟前面的之后互相做搭配哦，比如说你把声音啊，哦，或者是 RGB 啊，可以做一个搭配就 OK。好，我想这个应该很简单了哈，它只是怎么样把那个线哦，整个把它打通而已，就是靠你的这个讯号哦，直接把它打通，这个也没什么大的学问。好，那实验17哦，实验17就是把按钮的这个功能好把它加进去，我们就多接了2个小可爱啊，就是我们早上讲的小可爱，啊，把小可爱呢把它线路把它这个加进来，那去按钮去按它的时候，就会有这个碰的一个作用，这样子的，我想这个应该不用做了，哦，这个看就知道它在做什么，只是利用2个小可爱的按钮。然后一个当 on 开关，然后一个当做 off 的开关。当然是自动转跟自动停嘛，哈，一个500 ms 就是5秒转动5秒停止。那我们现在就直接运用2个开关哈，去把它做 off 的一个开关哈。好，那我们就很快的哈，从第1章哦，竟然可以上到第10章哈。大家也很辛苦了，这个脑袋哦，这个直动，然后眼睛也一直看，然后手一直动，然后最糟糕的是听我在那唠叨，所以大家很辛苦了。啊，那我想我们这个上课我们觉得到这边可以告一个段落了，各位老师有什么问题？这任何的哈，这个有关于不管是机器人还是Arduino的。相关的一些图表，大家都可以提出来聊聊。好，如果大家没有问题，我可能就是帮忙收拾一下，收拾一下。然后明天哦，原则上，明天我会把我这边有就是我们学校这边有买一些设备啦，因为它经费也不是很多哦，所以我尽量准备了一些给大家玩，大概只有2个模组，还有一些 LED 而已。好，然后这个就让大家操作一下，然后简单出个题目给大家做一做，这是基本上这一个练习的应用给大家做一做。所以明天那块乌模板还是要继续用，啊，也就是说那块乌模板加上那条线，啊，应该是就是那个 USB 线应该是要给大家带走，然后再加上这一包里面的这些材料包，是要给大家带走。那明天我们就据说是几点？